白天很多事，俗女晚上有心事，帮你搞定俗女家务事。讲到买东西这件事情呢，真的让人非常的快乐，而且呢，每一个人买东西都有一个自己的致命的这个必败的一个点，比如说呢绝版，比如说呢限量，比如说呢最后一个哦，这真的是不买就不行。就是说每个人想买的东西不一样，是不是代表了你内心有缺乏什么？那今天我们有专家来现场。大家好，我是李欣萍。然后这本书叫做《木马快筛》，就是原生家庭木马快筛。那这个书呢，其实就是让大家来解决购物的问题，帮大家解决一个方法，就是你在想要买个东西的时候，先找一下你原生家庭有发生什么事情，然后把这个原因找出来之后呢，你就可以。比方你买这个东西会得到什么感觉？对，我们用替换的方式，就比较不用花钱，又不用花空间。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新作品。然后今天呢，也要麻烦你来好好帮我们分析一下我们的来宾他们的心理状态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那我想这样一眼望去呢，最需要第一个被治疗的应该是洛丽塔吧？没错。那我们赶快来看看洛丽塔她哪一些部分呢是她最没办法 hold 住的。你们都很羡慕，那这些都是你的收藏品，我们要从哪里开始？好，就从这边开始好了，因为这是国小的时候呢，然后那时候美少女战士发第一本漫画，然后那时候不是有很多那种漫画店，就可以去租书，然后租一本都什么6块7块很便宜，然后那时候就去租，太喜欢了，我就想说我要收集这整套漫画，然后以前小时候零用钱多难赚，我就做一个家事才能赚10块钱，我一本75块，我要做8个家事。好多时间，终于集完一整套这样子，这个是你最早开始的吗？对对，哎，从国小到现在啊，所以看得出来他今年贵庚？哎，看不出来啦，看不出来，以前的纸本来就黄的。我觉得真的每个人个性真的很不一样。我小时候真的很爱看的是老夫子，也太老了吧？不小心年代又更久远了。可是你说像这个，你真的从小这样，我要代替月亮惩罚你。我跟你讲，就是因为小时候，其实我买这个漫画，我妈都会很生气的。因为小时候不是还有那个雷射卡嘛，就以前都会集那种闪卡这样。我收集很多，都被我妈丢光，气死我了！真的是那时候难过到就很想哭。那我还去那个真的是有那个收垃圾的，我还去翻想说我要把它找回来，都找不回来。然后就那时候就很难过，所以长大之后，终于有自己赚钱之后，就开始疯狂的买这些东西，因为就想说要把小时候没有收集到被丢掉的东西全部收集回来。那我想请问一下，这不是都同款的包吗？同，因为他们有5个战士，他出了5个战士，所以你看我5个战士我其实都买了。那你有用过它吗？有，一定要背的啊，那是一定要背出去。背出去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跟朋友出，一般出去露营的时候也可以背，当然会啊。其实我觉得你今天的衣服也很搭，哎，佩珍，不是，哎，这个也很搭。你看他没有把那个绑上，很搭。你看，你很适合拿这个啊，而且你们今天穿的都很适合。你现在这样，我看起来就像我要扶老太太过红。这边小心啊！慢慢一点啊！老太太啊，去做一些心理咨商的感觉啊！你们手上拿着伞要7000块，给我拿好一点。对，因为这个伞它就是限量的，然后那时候是我量一下体温，哎，好像有点体温过高。这个伞雨林就好，7000块。这伞那时候就是那个品牌联名，然后它就是非得要，还要先消费完5000块之后，你才能再花2000块买这把伞。所以我总共花了7000块。它的这个质料根本就是便利商店70块就有。不是重点，重点是它是限量联名的。你看它这把手多精致，重点它是那个啦，美少女系列。对，它是只要冠上美少女系列都会买就对了。你看这个饮料，这个饮料多漂亮！你看这个卫生棉上面也是美少女战士，美少女战士 MC 有来哦，当然有啊，她们都是女的，少女有，而且还有生小孩。这2个都是悠悠，这是悠悠卡，是不是很可爱？逼了之后它是会发光的，它会发光，是不是很值得买？我跟你讲，我一次就买了2只，哇，一只要拿出来，另外一只要收藏用。多少钱？对啊。
这多少钱？这只好像2000多块，然后有2600之类的，大家都想要，真的还蛮 gay 掰的，其实是不是？你是不是想要？没有，我不会卖给你。你也喜欢粉红色？那这个是美少女战士联名鞋，我穿这出门大家都很羡慕，每个人都说你那个鞋很厉害。好，所以这也是公主系列是没有，对啊！你看这上面有他们那个变声器，这个东西我跟你讲厉害的。这个东西呢，因为环球影城之前不是有那个美少女战士快闪店吗？我不知道啊，你不知道啊？怎么会不知道呢？怎么会不知道？这很重要哎。好了解的。那时候因为我就很想要去，然后我就去了。我一去啊，因为我那时候心里已经列好那个清单，想说我知道他们有限量，那边买的什么东西我要买。我一去那边。他们当天 KOL 活动包场，然后我就想说，不然我就开我的 IG 好，我 IG 好歹也有10万人，假装我是日本 KOL， 然后我就想说，我就这样子走进去，这就被挡下来，被发现，因为他讲日文我不会，我听不懂啊，我就就是我 KOL from Taiwan 没塞吗？不行，要那种受邀名单。然后可是因为那时候我就想说怎么办？我来环球影城，我就是要去那快闪店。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那不管，我就想在台湾那种 KOL 的活动，可能1小时、2小时就结束了，对，不然我就在外面等，我就等一等。然后我的朋友就很不开心啊，他就说我们来环球影城，难道是在这里等的吗？然后我就说不然你们先去玩，你们先去玩，然后我自己在那边等。然后等到后来，现在活动结束了，结果我一进去，什么都没有东西，被买光了，全部扫光，被买光。然后唯一只剩下这个，我抢到这个是因为它是在外面的爆米花摊买到的，可是它也是限量的，因为后来我朋友去就买不到了。然后这是圣杯，就他们变身的时候会从这里面有那个力量这样子啪发光，然后就会变成美少女战士。然后这是一个水壶，然后也是限量的。你到底在现实世界有多不如意？一直把自己逼到这种梦幻的境界，很美丽。这一趴我可以理解，因为我觉得就是比较少女心，对吗？这一趴你为什么要拿你弟还是你哥的东西来？你干嘛这样子？这是因为我也是，就是那时候看了《哈利波特》以后，想说天哪，我就想要住在这个世界啊！你今天是穿妙丽的衣服吗？不是，我真的史莱哲林，史莱哲是葛莱芬多，我真的史莱哲就是那个马粪他们学院的，对我今天是穿史莱哲林这样子，对，然后水杯，然后还有这不是一般的水杯，它上面有写奶油啤酒，这个也是特别去环球影城买的。我觉得这不是重点，哪有被骗钱呐？你看，不是，在我家就是漱口杯，也可以漱口，但它是奶油啤酒的杯子，而且都是塑胶做的，我得当然呢。好像500-600块吧。对呀，还好啦。那我想知道一下哈利波特他用的魔法的魔杖，这一支没有错，这一支就是哈利波特本人的魔杖。但是我小孩也有一人有一支，真的假的？你小孩很棒但是他变不出东西啊，为什么要那么多支呢？不是因为这是不同人拿的呀。你看，像你现在手上就是这支哈利波特，然后我这里还有这个是妙丽的，然后这是那个伏地魔的，都是不一样的。对，而且刚才交代我们不能打开。因为你可以拿这一支来，你想拿，我就想打开这个。不可以，你拿这一支，你拿这一支给你拿。不是啊，这一支拿着要干嘛呢？这支拿着，什么？我跟你讲，那我出门都会带着魔法雷具，去武器走。对嘛？我还讲不出来，去哪里啦？这个东西我真的都会带出门，我平常包包里都会带一支魔杖，带2支当筷子。不行，那是魔杖，接古木的，它就不能打开，只有一支。这是哈利波特的，比较主角。所以如果在路上找不到停车位的时候，可以拿出来指挥。特别车你出来，这里我为什么拿着我就会讲天灵灵地灵灵，不是，来跟着我讲一次去武器走，没错，很棒，你学起来了。然后再来，你看这一只猫头鹰，这一只不是，它是黑美，它叫做黑美，哈利波特养的。然后你看很可爱哦，它会叫
是不是很棒？这个如果很可爱，夜深人静，他突然叫我会怕。他不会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叫，真的不会，你不要胡说八道。洛丽塔都把她的收藏照顾得很好，但盒子都连着。当然啊，当然不行啊。然后再来这个，我跟你讲，先介绍这个，这就是分类帽啊。对啊，分类帽就是那个他们入学的时候，不是有4大学院嘛，他们就要戴这个帽子，然后这帽子会跟他们讲说你分到哪一个学院。那你是哪个学院的？来分看看。哦，你看，是不是很可爱？超可爱！我还在格莱芬多，是不是？哎，后面他会换。对，你刚刚是格莱芬多，不一样就对了。对，每个都不一样。这样，然后我跟你讲，像你刚刚被分到格莱芬多，你就可以穿这个，是不是？然后再来，你可以用这个围巾，来你选一条，2条不一样，因为他们有一个比赛叫做魁地奇，这一条是他们运动比赛魁地奇的时候戴的围巾，然后这一条真的可以，然后这一条就是念书的时候，你现在念书你戴这条好了，我就是运动比赛的，对对，运动比赛魁地奇的，然后再来拿好你的魔杖，是不是？是不是很好看？我要代替月亮惩罚你。巫师袍，因为在环球影城买的，然后它就是要4000多块。有的时候买了之后穿在路上啊，那个环球影城，你会穿它走在路上？环球影城的员工都对我好有礼貌，真的吗？然后重点是我回台湾之后，你们穿上，你有没有觉得它很保暖？其实它非常好，对，它质量很好，所以像我有时候冬天很冷，我真的会穿它出门。是质量很好，还是质量很不透风？很好，质感算是好的啦，蓄热，它会蓄热，蓄热。大家刚刚看完洛丽塔的收藏了之后，我们要来举牌一下。看值得，壮你不要闹了，不要闹了，你3票值得，3票疯了，哎，你算一半，你是疯你也觉得疯了，我才觉得怎么觉得一倍？你刚刚说那格莱芬多哎，我觉得对我们这种母羊座来讲，用不到的东西就是浪费。而且这把伞要好几千，我真的是买不下去。就在你的都就是那把伞了，而且一打开在夜晚里面，其实你知道。通常在下雨天晚上是最危险的。如果你那个伞会发光，我真的觉得太炫了，是不是？非常的炫，真的。我觉得你有考虑到路人的感受吗？有人走过来觉得，而且你不觉得在捷运站看到人家那样看，这样干嘛这样感受好吗？后面那个重点是他会一直逼不过的时候，你后面的人会说：“小姐快一点好吗？”小姐可以来找出来那一张又有可能。对，好，那我们还是要来问一下专家了。嗯，对。怎么办？我现在发现我不是专家，我是比他还严重的人。你看，我就刚刚看到老师眼冒爱心，我就知道你是同路人吧？你我的光魔杖就比你多很多了，然后你那个什么围巾，那个巫师袍我就多很多。我还去摩洛哥买了巫师袍。哎，老师，我们是让你来劝解他。我现在一起去逛专卖店，就是说，因为我发现他的收藏都是比如说魔法系列啊、梦幻系列这种的，然后出门还要带着魔杖，他在心里是憧憬梦幻吗？还是什么状态？对，我要我自己的方式来解释啊，因为我自己就是曾经有这个状况，我完全理解你，就是很希望有魔法可以保护自己。他就算是那个悠游卡避不过没关系，我可以用飞的，我可以用精神上飞的。会被抓了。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但其实我觉得透过就是洛丽塔的收藏，其实我觉得她还蛮可爱的，是，对，好像童心未泯的感觉。没错，这样我对你有点刮目相看。太好了，你不承认跟我们是同一个年代的，就不是。好，我觉得保持的少女心其实很好啦，永远都有粉红泡泡。好，那就请你拿着你的什么魔法棒回座位了。好，谢谢。好壮壮的收藏，哎，好特别哦。很帅啊！不好意思，我是不是 Q 错来宾了？我感觉这应该 Q 一位男士才对，应该是你老公吧？我也觉得这边烧东西。好，这一趴直接举牌疯了。结束。完全看不懂，你那个就是停止炉啊，收金在啦。你看，我在商场都有看到不同颜色的啊，你那个烤肉架啊，中秋节都有啊。你先冷静点，先冷静点。所以你的收藏没有攻击你。他刚刚在记仇，我担心你被骗钱。你先跟我们讲一下你的收藏是什么？你为什么喜欢收藏这些东西？因为我很喜欢火，
而且我特别喜欢看火焰的各种形状。然后在烧木头的时候，它其实有个啪啪啪啪的那个声音。我听那个声音的时候，我从小因为会跟爸爸妈妈出国啊，住在雪屋去滑雪，然后我都可以坐在那个暖炉烧木头那边一整天，然后我都不用去床上睡。到家里看瓦斯炉，不行，不一样。我的火是死的呀！你这个美少女战士有翻美少女战士，你没有参加过萤火晚会吗？没有，真的火就有一种魔力，因为它在那边烧的时候，大家就会默默的围着它，然后就开始跳舞。而且就是在户外的时候，大家就会因为火而聚集，团聚在一起，因为得到温暖。重点就是说，通常大家有焚火台，就是一台也就够了啊。你总共有多少个焚火台？我总共有7台焚火。有要是房东，我不敢租房子给你。他都收得好好的。有需要这么多吗？我最刚开始入手就是它，我觉得这个造型其实很不错，很可爱又方便。但是那个时候我就发现，我们露营人多的时候它就很小，你看它挤在这边就很小。你这已经是这里最大天的嘞，所以我就一次买了4个。它就很有事它就可以并列起来，可以变成一整排这样一整排。然后他放了4个烽火台，只有2把椅子哦。到时候可以围成一个圈圈，或者是变成4格正方形，大家围成圈圈，然后这边烤棉花糖。他就是在那边放一整排，然后就坐在那椅子上，然后就开始看火。对，他的行程就是结束了，就是一直看火。对，然后喝啤酒把自己喝醉。多少啊？这个是最便宜，这一个3000多块。我老公从日本扛了那一颗，我手提回来，它实在太好用了，它真的很重，可是很扛。对，它很重，因为价钱差很多。价钱对，所以我就一次扛了2台回来。难怪你的名字叫壮壮，这不壮哪有办法扛啊？下面那个好重，下面很重，它就可以放木头或是炭，对，然后上面就直接可以变烤肉。烤肉架。之后它就可以变成焚火台了，因为这个是可以折叠收起来啊。对，好，这个我可以接受。请问一下，这个烧金纸的这个是很时尚，买金色就好啦。红色的，我觉得我那台是很会形容哎，他每次看其实天宫炉。它每一次烧完之后，它的颜色都会不一样。真的吗？变成你独特的自己的颜色。是吗？对，然后它很可爱，它就可以伸缩，这样很像火锅的样子。这一颗要多少钱？这一颗要1万多。台湾没有，我还从国外运回来，运费就要1万多块。这一天不就要2万多了？对啊，那这一支是怎么样？在公园还是哪里看到人家在扫落叶？这个你们最近有没有看《僵尸校园》？有。所有的僵尸都要靠火才可以毁灭它，对不对？我们又怕有末日，到时候真的因为疫情，然后大家都变僵尸，接了瓦斯罐，它可以接大瓦斯罐，然后用这样变成这样子，它很厉害。哇塞！可是你都不能逃跑哎，我们就可以攻击，我可以保护人呐，只能驻守一个点哦。对，然后我家里固定一定会有木头。哦，我一个储存片，一箱一箱全部都是木头，全部都是木头。为什么要这么多？因为如果当世界末日的时候，你们来我家，我就可以保暖你们。真的很悲观呢。所以等下我是饿到要啃树皮，是不是？不是，因为当那些断水断电的时候，我们就要回归到最原始。没错。好啊，我觉得我们可以投票。好啊，来1、2、3，请举牌。我就觉得还蛮值得的。对啊，人家这还能末日能用，你这样等于那个没有用，烤肉每次都买1台，我这6年都可以用同一台。因为它不会坏，而且买7台，你买7台要干嘛？而且因为我也是户外挂的，所以我觉得木头那些都很实用。我纯粹是因为我看了很多末日的电影，他们最后真的在生活。流落街头最后也是大家在生活，这个很重要。你为什么觉得是疯了？因为我觉得他真的是买太多，就是木头，也许你可以买一点，但是太多真的就是等着发霉而已。所以那个你这人讲话没有说服力，他刚刚考你，他说值得哎。我觉得很合理呀，很合理。我的储藏室还有
有那个除湿机，让我的木头一直在刚刚在想这个问题，对对对，要不然要弄很久烧不起来，而且烟味很大，对对，会被抗议。对对。好，老师，我很好奇，他这样子到底是跟家人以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内心缺乏了什么？为什么那么的火？应该说他其实是很喜欢大家在一起的那种感觉。比方说他在生活的时候或买这个东西的时候，他脑袋马上直接连接是跟家人一起团聚，然后一起快乐的生活。你可能要先解决的问题就是，如果今天大家都不在，就你一个人的时候，你怎么克服那个孤单感？哦，就看火啊！看着看着就忘了。对，哇，我觉得你的收藏真的很厉害。对啊，虽然他们都不懂，对啊，你们懂就好，你们最棒。对，我好期待下一位的购物品到底是什么呢？欢迎今天来的时候我很怕被抢劫，如果有纸胶带迷看到我的东西，可能会想要抢劫我，所以我觉得每个收藏的人，他们真的都很活在自己的世界，没有是真对，的都会好像很担心人家很觊觎他的东西，对，明明就很赞。我跟你说，可是你收集纸胶带的疯狂程度是到什么程度？就是一整面墙，其实那个一整面墙的柜子那都是全部都是纸胶带。我自己后来算一算，我可能花在纸胶带的总金额可能有6位数字。对哦，然后你可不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因为我们真的没有涉猎这部分。这个真的很可爱，这个超酷的，它就是我们小时候的发票，没有发票哎，这没有办法用啊，做成胶带，对，这很可爱，它就是我们小时候那种发票，真的耶，会印出来一卷一卷。没有小时候，现在不还是长这样吗？对对对，有的大部分的也是这样子，有的电子就会变电子的。对，但是你会真的拿来粘吗？不会。可是我跟你说，我有很多很喜欢的，我就是梦想有一天我会把它拿来使用。对。然后所以我都会喜欢，都会买2捆、3捆这样子。它就是我还记得我生大儿子的时候，我在那个产台上面，然后都已经上产台了，也不是就在躺在医院的时候已经开了，好像对待产大概好像4指还5指的时候，我阵痛的。中间空档，我还拿起手机来说：“赶快，我要抢的那个限量版的那个，我还在滑手机。”然后赶快先拿那个胶带，先帮我贴起来，我先不要生。对，我要新的胶带，封口，对，不该封口。可是我真的心心念念就是那个纸胶带，我还记得我就是那个一生完的。当下就是一起来，我还马上问我老公说，帮我看一下网络，我没有抢到那个限量版这样子。好，我跟你讲，没关系，你的纸胶带也许我们真的不懂，那你来介绍隔壁这台墙是怎么样？对，扭蛋机。然后我照片里面就是我家有。你家是有200平是不是？我儿子一定会很想去你家。对，可以。哎，有很多人想要来我们家朝圣打卡哎。对，我们家后来就变一个网红的打卡点，因为我老公他很喜欢收集扭蛋，对，然后所以他每次就是都会3不5时带着我小孩，就是去那个台北地下街去扭蛋，我就会觉得很生气，为什么小孩不是去草地上跑来跑去去踢球干嘛的？为什么是去扭蛋？我就一气之下，我想说，哎，我应该要买扭蛋机来我家，他们就不会出去扭了。然后你刚等一下，我有听错吗？他本来说希望她的老公带小孩去草地上跑，结果他把家里搞了一墙的扭蛋机。家里不是重点，不是要扭蛋机，是要得到里面的玩具吧？那这个扭蛋机里面的东西也是你自己去找来的吗？对，就是跟那个扭蛋批发商，就真的是一批一批这样子。我把我当扭蛋店的老板娘。那你小孩跟老公在家里扭，到底要不要投钱？要投钱。没有，照算。哎呀，好啦，这样才能对啊，跟我跟你讲，算了啦，晴姐什么没有，零钱很多了。这够吗？你的零钱够吗？蛮幸福的。你要投哪一个？你要哪一个？这个你每一次都在骗钱啊！退钱，我要搞诈骗。拿你的魔法棒出来用看啊！50哦，50啊，我是投2个50啊。哎，是不是也有这种，就是拿啊？不是啦，它是200块的，好贵。算了，这老板不玩了。老板不行这样子，做生意真的不能这样。对呀，不行，这样没有朗 K 没有下一次了，好不好？对啊，扭蛋机叫奥包太多了，钱不够，怪别人好不好？那我想请
请问一下，你家是开动物园的吗？我跟你说，这2只是怎么样？这该不会要投币吧？这不用投币，哦，吓我一跳。对，重点是我去过他家，他不是只有这2只，他家俨然就是一个动物园，真的假的？一整排，对，就是一整面。到底有多少只啊？大概有10几只。我可以玩吗？他通常可以，他坐在上面要用脚这样踩，2只脚一起踩，2只脚。动的，我还没踩他就出去了。对，很疗愈，你在家可以骑马耶，尬家，进来尬家。保持安全距离，保持安全距离。怎么不能倒车啊？哎，他不能倒车，倒车，对啊，哎，很好玩呢。可是，哎，我觉得好玩，会瘦哎，很累啊，会累，要用力啊，用核心啊。对啊，这个在商场，如果小孩要玩10分钟，要50块钱。所以我跟你讲，真的就是不能只买1批，我懂了，因为你买1批，你自己在骑，真的看起来很丢脸。但是刚刚有别人跟你说的时候，瞬间变得好好玩，对，超好玩的。所以其实你看，在商场你就看到好多小朋友一直玩，然后他们就是欲罢不能，所以就会10分钟这样一直加。其实妈妈就是好几百块。对。然后我就觉得其实这样很浪费钱。有一天那一家玩具行他们就是要据点要收掉了，后来就觉得每一只都好可爱，我到底怎么办？我就先跟我老公砍了5只回家。5只？对，我先砍5只，然后我就他还想说，我到底要怎么办？我先砍5只回家，你老公才要想说，我到底该怎么办吧？真的，我想这样，所以他总共有多少？你后来就把它全部都拿走。几乎我牵着他去停车场，我就听到有人说什么，哎，好可爱，有那个什么，就是怎么会这么可爱？我不知道为什么听到别人这样一讲的时候，我就会心里紧张，想说干嘛？你想去买吗？不行，楼上还有几只，他想来跟我抢吗？我就跟我买下来。对，我跟我老公说，等一下我们回头赶快再去买。就是一种喜欢包场的概念，对不对？了解牌了。我的东西都超实用的，你们就不要来我家打卡。呛虾，要玩就去1家玩就好，但是如果自己家要买，真的不需要。好，来1、2、3，好，请举牌。我觉得那两个值得而已耶。我就说我有我的市场吧，是不对呀，因为我刚刚骑马觉得这很好玩的，很好玩耶。小孩来想，你小孩已经那么大，不会啊，你看王仁甫要骑这个。不是，我跟你说，它有更大的，而且我家有一头狮子，就是它真的太真了。每一次客人只要一来我家的时候，他只要看到那一头狮子对着门口，他们都会去吓一跳。对呀，是不是好想骑？很有气势。对，我觉得1、2台可以。大队在圈里，所以你们都觉得他疯了，是不是？我有一半一半，纸胶带那边我不行，但是剩下扭蛋跟那个很适合小孩带去放风。对，我想问一下老师啦，像他这个镜头真的是感觉一发不可收拾。哎，你小时候童年还好吗？不太好。对，我知道你好像没有童年的感觉。对，可是不太有童年。老师说到重点了，真假的？你小时候是不能玩扭蛋，或是不能买文具，是不是？也不是没有童年，就是小时候家里生活的比较辛苦。所以讲到童年这种悲伤的要哭一下。因为我小时候家里经济状况没那么好，其实我很想要，然后我爸妈就会想要努力买给我，所以我的童年是有的。但是我就会看到他们那个就是想要努力给我好日子的那种样子，我会被我自己的想象的那种情绪给勒索。我听人家说，就是被情绪勒索过的人，就是长大会有一种想要满足这一块。一方面他是有点缺乏童年，但他希望能够把这童年再找回来，跟着孩子跟全家人一起。但是他又希望是把家里，他希望把那些惊喜跟那个都是留在家里的，不要都是在外面。所以他希望给家里很多那种快乐跟惊喜，然后都会用扭蛋机的方式。但是你如果有一天觉得累了买太多，你就是让自己去创造别的惊喜，用创作的方式。然后第二就是说，像这个大的坐骑，其实你还是有很喜欢大自然的部分。对，你比方说你想要去大自然去骑马或什么，是你内在的希望，但是可能目前没有办法，所以用这个方式。但是你还是可以尽量有一些方式，就比方说疫情结束之后，你可能每个礼拜跟家人一起去，真的去大自然，然后去真的去玩真的马，或者是但不是真的老虎。约一约啊。对。
带你去山里看火了。老师讲到一个重点，疫情期间那时候3级警戒不能出门的时候，我家小孩就是仿佛就是有去过游乐园，也有去过大自然的感觉，就是玩这些。所以我就说你家小孩，但是如果你真的以后疫情结束之后，你真的去大自然一趟，你可能就会少买2样东西。有可能。好，谢谢老师，也谢谢，谢谢。那我们就继续欢迎下一位。总算来一个正常人了。正常吗？可是这么多，你仔细看，一模一样的东西有这么多个，是正常吗？我觉得好像比前面稍微好一点。这个东西家里都用得到。对，毕竟他家人口比较多。对，所以那你大概收藏了有多少数量？我们可以看一下吗？我先来看这边铸铁好，因为一开始呢，我会收藏那个厨具，是因为从这边铸铁锅开始。那时候就觉得它的造型很特别，所以我最一开始是爱心，然后后来收集到花朵。对，它这些如果我去搭配我的料理的菜色啊，或者说季节有没有说情人节啊，我就会拿个花，拿个爱心出来。然后为了迎合，因为它通常的 size 会比较小一点，然后我为了迎合我们家人口多呢，我有这个。很大，可以煮2万 CC 的汤。2万 CC， 对，2万 CC 的汤。对，这我们过节，像我过年的时候也都会自己煮一大锅汤去拜拜，有没有？然后露营什么的，我也是用这一咖。你有在开自助餐吧？那看起来是还不够，就是可能几户人家还行。你那玉米感觉就是跟路边在卖玉米的阿伯数量是差不多的。对，然后买一个摊子的话，这样子还可以。去南部玩的时候，路边说阿伯能给啊，能给也有。这边已经是我清理过后，现在有。你这真的很夸张哎。然后原本更多，原本已经多到就是我的层架已经看到快要变形的感觉，因为它毕竟太重，然后加上我家的长辈也说他好几次帮我洗那个铸铁锅，洗到手扭到。真的，还长辈就帮我清一下，对，所以我就开始，好吧，那就开始。真的，你放过你爸妈好不好？所以你他动不动要去忙，就要请爸妈来帮忙。我后来就换跑道，就是变卖了很多，可是其实我现在想一想还是蛮心痛的，因为没有，我收集了差不多，其实有快20几个哎，我已经卖了15个出去了，就是卖走，2手卖走了。然后后来就换他的脸，他有多舍不得的样子。对啊，我真的很舍不得，现在想到都觉得好。那所以你就换了比较轻一点的。对，后来接着就是这边转换到这边的跑道，也是因为刚好我就是怀了3、4宝，我从全职我从那个职场变到全职去的时候，我在家里就觉得很无聊啊，跟小孩整天混在一起，然后整天3餐都一直在煮他们的东西，一直煮，然后就觉得真的很无聊。那你现在是想说，反正煮3宝、4宝跟煮6宝也差不多，是不是？哦，对，就是在没差，因为我东西很多，锅具很多，他们可以跟我一起煮。这个最大乐趣就是，第一，我当初逛网页，我看到它的颜色。我先看到这个粉红色，非常可爱，然后外形也是可爱的，我就买来用。而且它打开，哇，里面是不一样的。对，我买来用以后发现它非常非常多功能。它的盘不能换来这里用吗？可以呀。所以我有时候买那么多个。我有时候会一次开3锅啊。因为人多。我可以烤肉，然后吃个火锅，对不对？然后再来个章鱼烧。对啊，我可以一次看很多，我小朋友都会跟我一起在这边煮。那你有算过你这样子买的话，大概要花多少钱吗？应该有好几十万吧，好几十哦。而且这种我知道那时候在Founder的时候，很多人是在国外买，因为觉得国外可以便宜，没错，几千块，然后他们就拿回来台湾转卖，就变很贵哦，很重。重点是，对，没有。所以你也从国外买吗？对，这边的话，我就是大部分都是台湾有人代购回来，然后这边呢，我有从代购买的，也有从日本直接订的。那其实有时候汇率你算一算会差嘛，然后再加上一些运费，我最贵的一咖那个限定版的，他好专业的说法，一咖，就像我们在讲包包一样，我最贵的那一咖就是这个。对，我最贵的一咖就是可能要到破万，因为你要含运费，你还有代购费啊，然后还有汇差。对，是因为上面那只兔子很可爱，就是它有很多限定版，对，但它又说限量。不仅是联名还限量，然后照片上你看我3个尺寸的锅子都有，圆的、长的，多到就是你公公还帮你做柜子哦。不是做柜子，我必须说，
等一下，你看我这边的锅子都这么的梦幻，那我真的没办法把它摆在一般的那种木头柜里，所以我就上网找那种很梦幻的柜子，我就找到那个有一家工厂在做那种旋转木马，上面你看最上面是旋转木马，然后它的颜色也是跟我的锅具还蛮搭的，而且它真的，它每一个层板为什么刚好跟它的锅子颜色都配到？哎，没有，就我专门去挑那个颜色，对，就是在上定做。天哪，你们这些人哦！那一个柜子大概就要6000多，所以我老公非常的生气，因为我从一个柜子买到3个柜子，然后现在还订到4个柜子。你现在是6个了。对，因为原本1个我放餐厅还行，然后放2个的时候放不够，我就放到神明厅去了。然后神明厅第3个来也不行的时候，我公公说，那我在那个阳台那边加盖，我就是顶楼把露台加盖。你公公对你怎么那么好？我生了那么多，不对我好一点吗？也是，所以他就拼命生小孩报答他们的祖先呐，公公婆婆，报答公公。对呀，所以顶楼加盖给你做放东西，对，加盖给我放东西，然后给我晒衣服。来，我们要投票喽，1、2、3，请举牌。值得，可以。我觉得值得，蛮值得的。哎，你有4个值得哎，小朋友会一起用，因为小朋友人多一起用，而且家里而且以后他们出去住的时候，我都可以给他们分出去，而且可以像家传宝，一个一个拿出来，我觉得看到也会比较开心。好棒哦！太多了，就是同时开个10几，你买了10几只动物，你凭什么说人家多了？那个比我还要多。动物是不同种的种类啊。可是我可以煮啊，他6个小孩长大之后各分2个就没了。家传宝都分出去了。所以你看，他看似正常，大家还真的就觉得比较正常一点，对不对？感觉好像生活上还用得到，但是老师从心理层面来看，有什么问题吗？应该是没问题啦。对啦，没有问题，但你就是会这些锅子其实代表你想要煮饭的时候是很开心的，因为其实简单讲就是很有蛮大的压力。然后呢，你想透过煮，因为可能过去你有工作，现在可能在家里做饭，你想要有一点创作欲，想要有一点成就感，会让自己能够心情好一点。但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可能压力太大了，对，要不然你要好累，还要收藏，然后要家人还有一些意见，挺麻烦的。好，谢谢老师，也谢谢吴宝妈。好，欢迎我们最后一位杜小比。好，杜小比收藏的东西可是没有办法拿来现场的耶。来告诉我们你的收藏是什么？我很喜欢夹日本的夹娃娃机，然后里面的娃娃，我专门就是在收藏它里面的娃娃。啊，对，所以现在我们照片上看到所有都是你在日本夹娃娃机里夹回来的，对，而且这已经是我卖过了以后，还有剩下这么多。因为只要每一次去日本，我一定会找，就是比如说饭店附近啊，哪里有可以就是夹娃娃的啊，我一定会特地去，然后去夹了之后呢，就是一定要夹到为止。没夹到怎样不离开哦？不离开，所以我最高纪录有夹到5、6万块日币。这样说，那你总是有一个上限吧？就是说我没有上限，没上限。哇，然后我就是要夹到好，夹到满，夹到开心。那你朋友在干嘛？就是在旁边看啊，一起夹。我还就是那个换钱，大家一起夹，我觉得夹娃娃很开心哎。我只是夹到娃娃实在是太开心了。我觉得夹到的时候是真的很开心，但是也不用专程去日本夹，去日本不是要 shopping 啊，要吃啊 ，shopping 也是要 shopping 啊，可是夹娃娃还是要夹。我跟你讲，你们真心推荐，就是以后如果有去日本的人，都可以去夹娃娃。不要，他要去逛他的那个迪士尼。那我儿子就跟你们跟我一路，跟我带他去夹。我们去买东西啊，你去夹娃娃。因为我儿子他是会觉得说，哎，妈咪好像够了，这娃娃我们家已经有一只卡比了。小孩还比你冷静啊，他比我冷静，因为太多了也拿不走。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其实是你第2系列的收藏，对不对？对，这个是第2系列，就是这个也是特地要去日本买，而且它的那个位置这个不是夹来的，不是，这是特别去买的。对，村上隆系列。它其实它是在一个很冷门的站，就是在中野站，它有一个专门的就是咖啡厅，然后我在卖这些东西。我就一个人，然后想说啊。
我很喜欢村上隆，我知道他有就是这个咖啡厅，想说我去朝圣看看哈。结果一去朝圣之后看到娃娃，我就觉得天哪，他跟我们家的娃娃可以当好朋友，真的。所以我就硬是要把它带回家。它真的很大天呐！这个我那个时候你知道吗？我坐在那边喝咖啡，然后跟吃汉堡的时候，我那时候很犹豫，我应该怎么把它带回家？对啊。后来我就去问那个店员，就说如果我真的要把它带回家的话，你有什么方法可以帮我打包吗？你可以帮我寄吗？对，我就已经后来我下定决心要把它带回家的时候，我就试食，我就想说我扛也要把它扛走，就还好店员拿出来的时候它是有真空的，所以我有压紧，对，它是有真空的。然后我带了一个那个行李箱，我有带行李箱去，所以刚好就可以把它塞在行李箱里面。但是它一大个就塞满一个行李箱，所以你要再买一个，所以我要再买一个行李箱才能装我饭店里面的衣物。所以他就是为了他专门又准备了一个行李箱啦。对，你就用一个纸箱打包就可以托运啊。不行啊，因为这个托运它很贵啊，我会怕万一不见了。这个要多少？这个要2-3万块呀。这么舒服，你那把伞7000，你现在拿去大哥，人家是名牌哎，艺术家做的耶，艺术品啊。然后曾经有真的是蛮红的，对，它是真的有作用的吗？你是可以它是再躺的吗？真的，我儿子都躺在上面，然后他都把他自己当夹心饼干这样夹。你看多棒的童年，好有意义哦，好可爱哦，好定得哦。而且你看他笑得那么灿烂，好开心哦！我跟你讲，这种家里都应该要必备。我觉得这个我也很喜欢呢。除非你家是完全不重生活品味跟风格，为什么？对，因为你这一放上去就是整个花啊，你就是全部会乱。可是跟他那个日本玩偶真的很搭，娃娃也没有品味了啦。对，就是没有，就是如果你要执着在那个什么装置艺术，就没办法，因为它就会乱掉，颜色乱掉。但是它也有就是更进阶的收藏，就是一个超级粉红控，然后这个又是我自己的很喜欢的牌子，所以当柜姐只要一通知我，就说，哎，我这边有一个粉红色的包包，你要不要过来看？我就立刻手到说好，我立刻去，立刻坐计程车就直接到现场去。王思佳可以多联络，因为他还是喜欢这个颜色。我觉得这个其实蛮值得讲一下的，因为这个其实它是皮夹，它其实小小，它是皮夹，它不能背。可是我就很想要背，它不能背啊，也不能那个吗？不能，因为它就是一个皮夹，它其实就是皮夹。但是我就硬是配了一条，就是跟它一样颜色的皮带，硬是要买一样颜色的皮带，我就可以成为是一个小包包啊，拎着，是不是很值得？那你手机要放哪里？手机就拿在手上了。我们要来投票。对，自己 Q 我们投是不是？好，来，你觉得值得还是疯了呢？1、2、3，请举牌。为什么？一半哎！我今天怎么都跟大家逆向操作？你犹豫了是不是因为娃娃？对，娃娃的部分我真的觉得是疯了，因为那真的就是积灰尘，然后很多尘螨会害得小朋友过敏。但这一区块我就觉得还蛮值得，因为它真的同号。对啊，它就不会抓走，它就永远都是很经典呐。对，说罗丽塔，你说哪里？你是怎么投的？因为比如说像包，我也是没什么大兴趣，然后那个娃娃我也是觉得，哎，我跟你讲，家里摆太多娃娃会招小人。对，没错，在风水上非常的不好，对，就是很不好。所以呢，我刚才一看到那个，我想说，哇，满满的小人。不行，你疯了，你疯了。你有看到小人吗？这边就有一个。先打小人，你的魔法棒去。宝宝，你为什么跟我一样，就有点一半这样子？就娃娃那一边小孩多，你那个尘螨这样真的不行。现实考量，算投资可以。OK， 好，老师来，你分析一下他的心理状态。长大之后会买很多娃娃，其实都是因为童年的缺乏，就是可能小时候你很想要，但可能没有办法满足你，所以你可能长大还继续你的童年。买娃娃跟夹娃娃又不一样哦，因为夹娃娃是要经过努力的，买娃娃是钱一掏你就可以拿走。所以其实你们里面的就所谓的木马设定是所有的快乐跟快乐跟幸福都是要通过努力才能够得到的，没有办法一触，就是没有办法一下就可以得到的。只不过幸福比较辛苦。对，所以你要改设定，就是要不然就是自己买一个娃娃机，你把娃娃都放进去也可以。但是像那个一样，对，你当然就是自己娃娃去做循环就好，要不然就是你就不会一直都在把时间都花在那个娃娃机上面。好，谢谢老师。对，好，谢谢老师，谢谢。其实今天看完大家的
收藏，我觉得每个人因为工作很辛苦嘛，总是会觉得说啊，我买这个犒赏一下自己啊，我这么辛苦，我值得。其实这是蛮好的，但是我是觉得说，有时候那个数量真的多到太惊人了，其实可以稍微整理一下自己的财务，然后整理一下自己的收藏，然后不必要的花的钱，我们就把钱要留起来花在刀口上。对，因为我真的是去过蛮多人家里看了他们家的风水啊，或者摆设这些，我发现呢，有时候购物癖就是收藏的习惯，对，久而久之变成习惯之后，变成是一种负担，因为他反而收藏在那边之后，他也没时间去看它，也没时间去整理它，然后就变成真的很有包袱。对，所以那反而不是一个你会增加生活品质的快乐的方式。对，所以希望大家今天都买得很值得，因为你值得。没错，但是今天真的非常谢谢我们的来宾把他们的收藏带来，因为真的很辛苦，真的，今天真的把家当都搬来了，谢谢你们，超用心的，我们这些来宾，谢谢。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跟上潮流社会事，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还有时尚这档事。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俗女家务事，赶快来订阅。